新中港讯息。6月2号，香港确诊一宗人感染 H5N1 甲型流感的个案，并且将流感大流行应变计划提升到严重级别。香港特区政府官员声称，暂时没有见到禽流感有人传人的迹象。香港卫生官员表示，这名2岁男童经测试确认感染了致命的 H5N1 型病毒。目前港府已经将禽流感预警等级提升为严重级。之前患病男童居住在广州，持续有发烧感冒症状，在5月26号到香港就医，随即被转入马加烈医院，目前情况稳定。我哋初步嘅了解咧，男童喺广州咧系曾经去过活家禽嘅市场，佢妈妈咧有时去买餸咧系会带埋佢去嘅。咁佢可能去附近嘅街市或者去其他街市都唔定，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查清楚。据我哋初步嘅了解咧，男童現時嘅居住所嘅附近咧，即係廣州居住所附近咧，嗰13公里內咧係並冇供港嘅活家禽嘅農場。為了安撫民眾，周怡玉還表示，這只是一個單獨個案，同時宣布了一系列預防措施。香港對於傳染性疾病異常敏感，起因在於中國大陸2003年爆發的 SARS， 當時在香港就有300多人被奪去了生命。新唐人記者王晨光綜合報導。